外面又起风了。没有出太阳。大家早上好，我是老叶。昨天晚上3点多的时候就开始刮风了，一直刮到现在我刚想收帐篷的时候又下雨了，不过很小你看那边有一大片的那个乌云感觉像是要下大雨的样子所以呢我得赶紧的先收拾东西吧，不然一会儿下大了我就走不了了。装备已经归纳好了，看看这个山的上面白白的，就是在下雨还有那个地方也是白白的，都是在下雨。你看前面孟根方向就我手指那个位置已经在下大雨了，风有点大煮点泡面。就怕等一下吃着吃着它又那个雨就下下来了。出发了，这波降温有点厉害平时我早上的时候穿这件冲锋衣就差不多已经够了，这次你看我把抓绒都穿上来了，可能一会儿或者是到中午的时候吧又得要脱掉了。这波雨暂时没有下下来运气好。想不到在这茫茫的沙漠戈壁滩里面还种了一片玉米就在我昨天露营的地方几百米吧，你看我居然昨天没有看到。超市、宾馆、饭店，来一瓶这个。1、2、3瓶吧。这个肯定是昨天晚上刮的那个沙子因为昨天晚上刮了大风了。幸好今天是顺风不然的话就不太好骑了。基本上只要不是坡我不需要骑都是在滑行。我感觉沙尘要来了，雨没有下了。现在距离亚布赖镇还有82公里了，距离巴丹吉林呢还有182公里这个下坡加滑行连续18公里过瘾了，不知道还有没有我感觉我后面就是有一股力量在推着我想向前面走。你看现在是上坡缓上坡我还是不需要用脚踏可以上
您驶入内蒙古巴丹吉林自然保护区。已经连续滑行了30公里左右了，还在滑行哦，我根本不需要用脚去踏的。看不出来是下坡，反正后面还有一股无形的力量一直在推着我。我希望啊，假如说它一直这样，那我就160多公里吧，我就一直连夜我都要骑到阿拉善右旗县城里面去了。因为难得，真的是很难得很难得遇到这么好的顺风哦，就等于说我自行车装了一个马达，呵呵，太过瘾了。一个滑行哦，36公里，现在还是缓慢的在滑行哦，已经没有像刚刚那样那么快了，应该没有了，我估计风向可能要改了。哎呀，这一头骆驼牛逼啊，白色的，双峰高啊。骆驼一般都非常的温顺哦。哇，你看，这边的骆驼看着都比较的，就是双峰比较的高。我现在知道山上面是什么了，原来是下雨了。我这边也开始慢慢下起来了，你看，那边基本上已经山都看不到了，都是被雨给笼罩了。可能一会儿我这就得下暴雨了。刚刚我在路边散了个小号，没有一会儿功夫全部都湿了，风还在吹哦。骑行的时候没有什么太大的雨哦，手机屏幕上面你停下来一会儿，这个我是头一次见到哦。有点像雾一样，你看四周全部都是哦，这边多一点。我已经连续滑行了50多公里了，前面就是阿贵庙的收费站了和服务区，这里啊也被风沙给侵扰过了。这个服务区也是关掉的，后面的收费站也是关掉的。阿贵庙服务区，这里也是啊，被沙子给侵蚀了，刚刚差一点滑倒了。早上从露营地出来啊，到现在已经骑了有70多公里吧，基本上90%啊都是滑行状态的。稍微休息一下，还在下着雨啊，吃个苹果补充一下体力。马上就到亚布赖镇了，还有20多公里吧。其实啊，我今天想多骑一点啊。然后明天呢就可以到巴丹吉林那边了，也就是阿拉善右旗那边。现在顺风又开始了，但是还夹杂着这个雨哦，我的后背现在全部都湿得透透的了，帽子你看水都滴下来了，透心凉啊，不敢穿雨衣哦，穿上雨衣太闷热了。前面就是亚布赖镇了，我算了一下，我今天正好骑了有100公里了，为了明天可以早一点到阿拉善右旗那边吧，我决定多骑一点吧。前面10几公里的地方有一个收费站吧，也就是
服务区啊，到那边去碰碰运气啊，看看可不可以啊。雨现在已经停掉了，我带的水啊还有菜啊也都是足够吧，明天反正也就100公里吧，没有问题，绝对够的。还有90多公里啊就到县城了。我在想啊，如果我今天晚上疯狂一点连夜的话，大概凌晨1、2点或2、3点的时候能到啊。沙子被吹到路面上了，有点严重啊，这边。水啊，定期会灌溉到这个里面啊，不然这些一点点的绿它都存活不了的。就是管理后面那两个抽水的，里面还有设备呢，锁了进不去啊。还有3公里就到沙漠公园的服务区了，巴丹吉林还有85公里了。到了，到了。又下雨了，我感觉这个服务区没有人的，厕所应该是关的，如果是关的话就说明没有人的，这边都拦起来了，你看。对，确实是没有人的，那我就随便找个角落吧，或者是搭到加油站那个棚子下面吧，也可以啊。哎，那个台阶不错，你看那个正门那边吧，应该没有人吧。我来他这个后门看一下，不过风啊是从后面吹过来的，不下雨的话搭在这边是最好的。我刚刚看了一下，这边有一间房间啊，太好了，你看这里是之前它这个没有关的缘故啊，所以呢导致这个地方，哇，那今天晚上就有救了，这个可以关掉的，你看那雨水又进不来，搞不好有电哦。没有，行，那我先把东西卸掉吧，然后就到这个里面来搭个帐篷了。太好了，正好在下雨啊，哇，这运气。哎，我还是先到那边再去看一下吧，万一就是说有人的话，我可以先跟他打个招呼。正好这风刮的也是挺大的。哦，这边也有一个房间，不过这个有点黑。这些钥匙都可以开的。啊，都是没有人的，这已经兴许有人了。啊，也是没有人的。你看，而且还可以打开。哇，好重的那个机油味啊！算了，最近我感觉有人。行了，可以放心了，我就搭那间吧，那间最好了。我把东西全部都卸掉了，这样就轻一点了。车子已经推进去了，雨开始下大起来了，我呢先把帐篷搭起来吧。哎呀，今天晚上
总算是可以搞一个遮风又避雨的地方，密不透风的，你看多好，又保暖。帐篷搭起来了，今天外帐就不用了，因为这个窗可以关的，这边的这个门它也是可以关的，所以就很保暖很保暖，不需要搞吧。然后在这里做饭吧，真的今天感觉算是最好最好的一次了，就基本上都是在戈壁滩啊，或者是一些漏风漏雨的那个亭子什么的呀，对吧？菜切好了，今天就整个大杂烩了，这个是土豆啊，刚刚切好的。然后这个是白菜，剥了三分之一吧，就烂掉了。还有一个洋葱，还有一点那个火腿啊。来点油，多来点油。再来点油。姜蒜洋葱啊，给它先爆香一下。然后加入火腿。加入土豆，然后再加入白菜。来点水，可以调味了。来点味精，来点盐。换上米饭，忘了加点香油。啊，这个加香油香啊，这个味道瞬间就提出来了。这个饭我特意这回让它煮了糊掉一点。香，这个我刚刚吃过了。特别特别的费米饭，哎，就这个把它夹在饭里面。
刚刚我把窗子关上了，有点冷。一会儿再冷的话，我把这个门也可以关掉。晚一点睡觉，今晚可以睡个踏实觉了，门关掉睡觉。这个加了麻油之后啊，香油啊，确实和不加味道不一样，加了有加了的味道，不加有不加的味道。你看这个菜，它既可以当凉拌菜，又可以当炖菜，又可以当炒的菜，一举三得。幸好搞了点汤啊，这个不能吃完，还得留一点到明天当早饭，不然明天这80公里就骑不动喽。晚上的9点多啊，吃好饭，洗一下锅碗瓢盆啊。我今天啊，想都没有想到，我居然骑了有120公里哦，有点猛哦。本来啊是打算分3天吧，骑到阿拉善右旗那边去哦。看来明天就可以到了。刚刚我在外面看了一下，风挺大的，而且还下了和今天早上差不多一样的那种绵绵细雨吧，就一下子身会被弄湿那种，加上这个风啊，也是挺冷的。幸好啊，这个一个房子里面吧，等一下可以关门啊。今天啊，走了这120公里啊，其中是有80、90公里啊，是处于那种，我不需要用脚踏的那种，都是滑行的，就是顺风。然后不管是上坡还是下坡，或者是平路，就你不需要脚踏。只有大概40公里左右吧，是我也是很轻松的就骑了一下，也没有什么坡，反正就骑到这儿。好了，我洗一下锅碗瓢盆，然后咱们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有喜欢老叶视频的，麻烦帮忙点个赞吧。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